美味素食简单做，素食也可以有滋有味。喜欢吃菌菇的小伙伴们看过来啦！今天我们用这一个灰素花做个简单美味又下饭的纯素家常菜——彩椒灰素花。干的灰素花先用清水冲洗一遍，然后浸泡半个小时泡发。泡发好以后，灰素花根部有一些比较老硬的部分，把它切掉；剩余的部分比较脆嫩，我们把它掰成小朵。起锅热油，放姜片，直接放入灰素花，大火翻炒。炒个2分钟左右，炒到灰素花有一点收缩，炒出香味。调味非常简单，来一点点素蚝油，再放一点松鲜鲜就可以了。迅速把食材和调味料翻炒均匀，再放一点青红椒片搭配一下，更加好看。把彩椒炒至断生，试一下味道。不够的话，加点酱油，再来一小碗淀粉水勾薄芡，再一次把食材翻炒均匀就可以出锅啦。灰素花肉质脆嫩，香气独特，而且营养价值丰富。不管是打火锅还是这样炒着吃，都非常香，非常嫩。